各位观众朋友您好，我是福建中国教会的孙长老。我在70年代的时候来到美国，如今在美国住了超过40年的时间。那在美国也成家立业，我现在有2个女儿，她们都不在我们的身边，而且呢也有2个外孙。我太太跟我们现在是空巢期，太太还在工作。那我是在2年以前退休了，经过40年的职场生涯和40年的教会生活，所以呢，我就是很想跟大家来谈一谈在职场和教会方面的关系。呀，我在教会也参与了一些服事，现在退休之后呢，我教了2门课，一个是福音慕道班，还有一个就是职场班，来帮助一些在职场的弟兄姐妹和朋友们一起来学习，自己也获得了很多。那我感觉到，就是目前的教会，有的时候不太敢谈职场方面的问题，因为教会应该是要属灵的，应该是在我们多谈一点教会的拆船灵修、祷告，比较少谈到职场上面的问题。因此呢，我也认识了一些朋友们和弟兄姐妹。他们在职场上遭遇一些困难，好像求告无门，不知道怎么处理，面临失业，面临各方面的经济上的威胁，心中感觉的时常是忐忑不安。因此，我们在教会的职场的课程里面，尽量的去帮助他们，根据一些有经验的人，他们所经过的事业上面的挣扎，最后走到了坦途，和研究了其他在这个工作上比较有成就人的一些经验，供大家一起来分享。所以呢，我们希望借着这个机会，在这个讲座，在这个 panel discussion 的这个时间里面呢，我们把自己一些经验跟大家一起来分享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希望大家能够能够参加，或者有什么问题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在现场有一些交流。